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医师轻松频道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赞好、分享和免费订阅我们的频道。之前我们有一集影片呢，讲述过我们的新电动车。我们部车呢本来已经有内置卫星导航、 Android Auto 和 Apple CarPlay，这个就是我们车里面的屏幕了，点按导航。原来呢在香港是用不到这个导航的。至于 Android Auto 呢，在香港购买 Android 手机呢是没有这个设备的。至于 Apple CarPlay， 我们是没有使用苹果手机的。我们的车怎样有卫星导航呢？我们在淘宝呢发现了和购买了这款车联易的互联盒，价钱包运费是人民币700元。我们的互联盒呢到了，我们现在开箱了。我们的互联盒的型号是 T-Box Ambien 海外版，它是有两个选择的，一个是8G加128G同埋4G加64G。呢个系全新嘅互联盒啦，我哋继续开箱。打开啦，呢个互联盒机身小巧。有两条连接线和使用手册，互联盒是完整的 Android 13.0 开放系统来的。这个互联盒是可以用SIM卡上网的，为了方便最好就买一张独立SIM卡了。互联盒是使用 4G 流动数据，我们就选购了这张3年 120G 的本地 4G 数据卡，用附送4000分钟本地通话的，售价大约150元。用它在车辆度用作卫星导航、浏览地图、天气、文字网页等，数据流量一般足够。这张数据卡必须实名登记，扫描包装上的二维码，开启网页依指示完成登记。这张是3-in-1的SIM卡来的。将SIM卡放入互联盒，我们开始使用这个互联盒了。将连接线的一端插入指定的 USB port， 另一边连接互联盒了。互联盒需要半分钟启动的，它的默认模式是 Apple CarPlay。 现在智慧互联中了，屏幕也会显示一些警告的，为安全起见，车辆行驶的时候就不要再热系统，要按照安全交通规则开车。要注意了，车辆行驶的时候是不可以观看视频，要点按同意和接受。首次使用互联盒需进行屏幕触摸校准，逐一点按四个十字中心。和使用新手机的程序差不多一样，首次使用互联盒要输入 Google 账户资讯，返回主页点按设定，响系统设置点按语言，我们选择繁体中文香港。
返回系统设置，点按更多，点按系统，点按语言及输入，点按屏幕键盘，点按多语言输入，再要点按语言，点按英文美国，点按 QWERTY， 点按粤语，点按手写，点按中文繁体，再点按快速，即是我们用的速成。现在就完成键盘输入语言了，我们可以使用英文、手写和速成的输入法了。返回系统设置，点按更多，点按网络和互联网，因为互联盒已经安装数据卡了，正常情况这个互联盒已经有流动数据连线了，不过若想连接 WiFi 呢，例如连接至手机的流动热点和网络分享，可以在这里进行 WiFi 连线的。再回去互联盒的首页，点按所有应用程式，点按电话，互联盒是有语音电话功能的，可以打出和接听语音电话。互联盒已经预载一些常用的应用程式，例如 Google 浏览器，用来浏览网页了，例如 Spotify， 就可以听音乐同埋听歌啦。亦有预载 YouTube 噶。再重复一次，驾驶时系唔可以观看影片嘅。互联盒乜嘢预载推商店嘅，可以下载同埋安装需要嘅应用程式。例如我的天文台，就知道天气预报啦。又例如香港电台新闻啦，阅读本地和国际新闻都得嘅。亦可以下载和安装高德地图。其实我们想用 Google 卫星导航的，现在我们示范一下用卫星导航，输入目的地，然后点按出发，向东行，然后转右，我们现在跟着卫星导航驾车去目的地了。到此为止。
喜欢这条影片的请给个 like 分享和免费订阅，下集再见，拜拜。